沙山幼儿园培养幼童美感加创作的能力，每学期拢会伫咧田园艺廊举办成果展。今年哦，讲以即个田园乡村风光为主题，和爸爸妈妈来到现场欣赏的过程当中，麦当提升亲子互动的关系。其实万圣节之前，他们都会说什么有精灵啊、魔鬼啊，可是老师他在引导的时候，就是用可爱的。活泼的内容，哎，像南瓜啊，去创作啊。沙山乡立幼儿园为了自细汉培养囡仔美感，结合主题课程，开发囡仔无限的创作力。每一个学期都在田园艺廊举办成果展。艺术创作可以启发啊小朋友他的创作学习能力啊，对小朋友来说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学习。那么我们幼儿园的老师也都非常的用心。啊，小朋友也都很认真的学习，那么哦，就有这种活动哈、哦，来增进让小朋友可以有更多的发展。今年的勇闯艺术岛以田园乡村为主题，在老师的引导之下，做出甲主题相关的艺术创作，也是节庆相关的作品。每一个学生拢三件作品伫现场展出。我们每年每个学期都会有办一次那个幼儿美术作品展。那这次的作品展的题目是勇闯艺术岛，那就是让孩子展现出他们平常在创作的时候的思考能力跟启发能力，那有老师的协助之下，让他们更能够用自己的想法去创作这个作品，让他们更勇于尝试。那每年他们来这边展示的时候，家长都会带孩子来参观。每次孩子跟爸爸妈妈来我们的作品展的时候，你就会发现他们进来的都是欢笑声、快乐声和老师的之间的彼此的沟通，让孩子能在学校更快乐的学习。无论是应景的圣诞创作，也是过年金猪等作品，拢真有咯。同款的主题，会当看到囡仔无同款的表现手法。展览仅到18号为止，有兴趣的朋友会当到现场欣赏囡仔无限的创作力。中华新闻叶宏武，山西采访报道。